大家好，我是维修工小伟。今天一个客户打电话给我，说是家里面的电热水器漏水了。他说是机子边上有个小孔一直在滴水。走，咱们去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就是现在这台热水器，这是个神州品牌的，容量呢是60升的。客户说买了有7、8年了，就是这个小孔，然后一直在不停的漏水。我怀疑有2种情况，一种呢是内胆漏水了，还有一种呢就是加热管的密封圈坏掉了，导致密封不严实，然后漏水。咱们已经把这个边盖给拆开了，现在上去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先把里面那个保温棉拿掉，看这个样子呢，之前应该是没有修过的。咱们先看一下内部都有些什么配件。这个呢是调温器，这是工作指示灯，里面还有一个内置温控，起到一个超温保护的作用。旁边呢是电热管，然后周围这几颗大螺丝就是固定电热管的。那个红色的铁圈后面就有一个密封圈，如果那个密封圈坏了也会导致漏水。所以呢，咱们把下面的那个保温泡沫给敲掉了一部分，看一下它下端口有没有溢水的情况。如果是有溢水的情况，或者是潮湿的，就有可能是电圈坏了。咱们用纸去测试过了，里面比较干燥，所以已经排除这个密封圈坏的可能性。现在可以肯定就是这个电热筒的内胆坏了，导致的漏水滴水情况。它这种属于是陶瓷内胆的，我们当地呢都维修不了，像这种情况基本上都要返厂或者是报废。今天这单活算是白跑了。大家对这种内胆漏水维修有什么好的方法没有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大家一起讨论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小伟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收藏，拜拜。